欢迎您收看今天的老中新闻。您好，我是李诺亚。 Pfizer 辉瑞疫苗无法完全阻挡南非变种病毒，这项研究发现来自于以色列的案例。以色列疫苗接种速度超前，已经有超过半数成人完成疫苗接种。以色列人民大多接种 Pfizer 疫苗，根据最新的研究显示，和其他的疫苗相比， Pfizer 疫苗对抗南非变种病毒的能力比较弱。在以色列注射 Pfizer 疫苗的人口当中，仍然有150个人感染南非变种病毒，而且在已经接种 Pfizer 疫苗的人口当中，南非变种病毒的患病率比还没有接种疫苗人口高出了8倍。不过专家说，在以色列，南非变种病毒的盛行率是极低的，大约只占确诊人口的1%。而且在已经接种 Pfizer 疫苗的人群当中，感染南非变种病毒的人数只有150个人，也就是说只占以色列全国确诊人口的 0.01%。 以色列大多数的患者感染的是英国变种病毒，虽然目前研究样本太少还不能下定论，但是这份研究的意义在于告诉全世界，即使您已经接种了疫苗，仍然必须维持警觉，继续戴口罩，保持社交距离，防疫措施不能因为打过疫苗而松懈。新闻继续，我们来关心美国经济逐渐重开，湾区的塞车梦魇又开始了。隔离期间，湾区收费大桥的交通流量只剩下过去的一半，去年二月到今年的二月之间，进入旧金山市中心的车流减少了64%，让旧金山成为全美国从郊区到市中心车流减少比例最高的城市之一。去年湾区通勤人数、通勤时间也下降了一半以上。湾区的交通流量在去年四月达到最低点，但是随着经济逐渐重开，今年三月，湾区的8座收费大桥当中，有5座收费大桥已经回到疫情前的90%交通流量。但是位于南湾的 Facebook、Google 等科技公司，因为大部分的员工仍然继续在家工作，所以周边交通流量反弹比较小。Dumbarton 大桥的西部沟通脸书园区的交通流量只恢复了68%， San Mateo County 大桥也只恢复了78%的交通流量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